引领我。我们要来献上感恩和认罪。我们用主的话一起来宣告说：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反得永生。因为神差他的独生子降世，不是要定世人的罪，乃是要叫世人因他得救。那时有施洗的约翰出来，在犹太的旷野传道，说：天国近了，你们应当悔改。我们要一起来献上我们的感谢。过去的一年，可能是充满害怕不安不知道未来怎样的一年。但是新的一年，我们面对新的未来，求神给我们预备一条永活更新的道路。我们一起开口同声来祷告，献上我们的感谢，也求神来赦免我们过去的一切的亏欠求主来怜悯我们，一起开口同声来祷告。天父上帝，我们感谢赞美你。过去一年，虽然在面对环境有许许多多的困境跟挑战，但是你依然以你的慈神爱所来引导我们。特别你预备救恩，让我们靠着你加给我们力量，能够面对各种的环境、各种的挑战，赐给我们从属天来的力量，帮助我们随时调整自己内在的困惑、软弱，可以用信心来依靠你。求你帮助我们在未来一年，依然充满神你的同在跟感恩。赐福我们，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请坐。我们要为国家城市来祝福来祷告。我们一起用主的话来宣告说：全地都要向耶和华歌唱，天天传扬他的救恩，在列邦中述说他的荣耀，在万民中述说他的奇事。因耶和华为大，当受极大的赞美，他在万神之上，当受敬畏。我们要为我们国家城市来祝来祷告。1月开始我们的骑楼，特别是中华路、中正路到民族路是不可以骑楼，不可以停车的我们很多人都接到那个罚单的有一些的新的措施可能一下子没有办法适应那我们也为了国家城市1月1号开始有莱猪的进口那求上帝给执政掌权有知道怎么样去治理这个国家，有智慧聪明来管理来祝福这块土地，除去一些不合神心意的这一些的作为，这一些的政策。我们开口为了我们台湾有形无形的搅扰的过程当中，需要神的同在，需要神的拯救，需要神的保护。我们开口同声来祷告，为这块土地，为这地的百姓执政掌权在野的，一起来祷告，开口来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奉你名来祝福这块土地。虽然我们面对内忧外患，面对无形跟有形的这样的一个压迫，这样的一个恐吓，但是神，你是台湾的主，你是台湾百姓的主，你是赐下权柄的主，让我们知道敬畏你，才能够有智慧来治理这地，治理这些的城市。
奉你名宣告，你是台湾的主，你是台湾百姓的主，你赐下权柄，使治理人知道有智慧来敬畏你，因为权柄是从你而来。求你赐下平安的心，因为你给我们的是平安的意念。虽然面对有形无形，面对中国，面对在看不见的这些疫病的挑战，主，我们恳求你怜悯我们。只有你怜悯我们，才能够继续在这块土地存活。只有你保护我们，才能够脱离这些的敌对的人的恐吓跟辖制。愿你赐福在这块土地上面，让百姓都能够敬畏你，得着永恒的福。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 ，Amen。我们要为着我们弟兄姐妹的身心灵来祷告，用主的话一起宣告说：愿恩惠平安从神我们的父和主耶稣基督归于你们。愿颂赞归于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父神，就是他是非的父，是各样安慰的神。我们在一切患难中，他就安慰我们，叫我们能用神所赐的安慰去安慰那遭各样患难的人。今天上帝透过可能一些环境，透过身体上的，透过内在的可能我们面对的这一些的挑战跟考验，但是他有足够的恩惠，足够的力量来帮助我们面对环境，面对我们身心灵所带来的这一些的困境。当我们呼求他的时候，我们相信信靠他，你可以从他得着医治，得着能力，得着赐福。如果你在这几方面有需要的，你可以站立起来，或者坐着，我们一起来祷告。如果有病痛的，手按在你病痛的地方，我们一起来祷告，经历到神的供应、医治、赐福，跟他所赐的一切的智慧。我们开口来祷告，为你或者为你的亲人来祷告。如果你需要，就可以站立起来。哈利路亚！主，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我们恳求你医治的大能充满。主啊，过去的年日，我们内心的忧伤、烦恼、重担没有办法来释放。主，你来就是要使我们得生命，并且得着更丰盛。主，你呼召我们凡劳苦担重担的，可以到你这里来，我们就可以得安息。主，敬畏你的人无论大小，主你便赐福他们，因为你是赐福的源头，你是赐福的神。主，谢谢你，谢谢你。主，我们要宣告你的圣名，我们要用信心来依靠你。我们要把一切的忧虑重担卸给主。主，因为你呼召我们凡劳苦担重担的，可以到你这里来，你就使我们可以得享安息。主啊，这个平安是直到永恒的。主，谢谢你，因为你赐下你的医治、你的供应、你的慈爱、你的怜悯，特别是你赐下属神的智慧，让我们知道如何做一些的决定，也赐下你属神的恩典跟思想，让我们能够不断的有属神的思想来面对我们所面对的困境。愿你医治，愿你供应，愿你赐福，垂听我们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最后我们要一起来为主日来守望。今天有洗礼有圣餐新的一年的开始，我们求神来帮助我们能够经历他美好的恩典。一起用主的话宣告说：耶和华说，我知道我向你们所怀的意念是赐平安的意念，不是降灾祸的意念，要叫你们末后有指望。你们要呼求我，祷告我，我就应允你们。你们寻求我，若专心寻求我，就必寻见。我们要一起来寻求神的心意，特别祝福今天要受洗的慧兰姐妹。
他进入到德福大概1年多快2年他被朋友带到教会里面，他慢慢去经历到神的爱。我们也为了这个礼拜六的周六礼拜的圣礼典求主也来掌权。年长者，这白发是荣耀的冠冕，不是老了没有用所以我们祝福这些年长者，特别是我们这些小组长6、7、80岁，他们还可以服侍，他们还可以祝福。所以我们看到他们带领人，今天就有人要受洗所以他们在生命当中能够彰显上帝的荣耀。我们为这些年长者祝福他们祝福他们是我到老活到老，学到了，我活到了，服侍到了，我活到了，我能够彰显上帝的荣耀。我祝福这些热灵的进到这些据点的时候，都被圣灵来感动我们一起站立，我们来祝福今天的礼拜，祝福今天每一个人都能够从神领受属天的这样的一个祝福，这样的恩典。我们开口同声来祷告。谢谢上帝的恩典，让我们可以一同聚集，一同来呼求，一同来代祷，站在破口当中来守望，站在这些需要的人当中，我们为他们来祝福。主，谢谢你，今天我们看见有人要归向你，要得着这样救恩，求你赐下这样的恩典，一人得救，他们要全家得救，要全家蒙福。我们也看见这些年长者，他们的生命彰显出神你的荣耀。主啊，让我们知道我们生命是在你眼中是特别被拣选的，特别是用重价买赎回来的。所以我们每一个人在你的面前都是看为宝贵的。所以我们也可以透过我们这些年长者彰显出上帝你的荣耀。愿你来赐福。我们要同心用主祷文一起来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我要一心称颂耶和华，我要传扬你一切奇妙的作为，我要因你欢喜快乐。至高者啊，我要歌颂你的名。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平安。在2021年第一个主日早晨，让我们一起来敬拜神，领受神所赐的福分。哈利路亚。
新的一年，你赐给我们新的眼光、新的盼望、新的力量，帮助我们靠着你加给我们力量。我们知道我们所信的是永恒的主，我们知道你所预备是永活更新的道路。你赐的圣灵是时时在帮助我们、引领我们走在真理的道路上面。谢谢主耶稣，在新的一年，我们需要更多的信心来依靠，更多的盼望来仰望，更多的力量，使我们能够活出荣耀神、爱人、爱神这样的一个生命。愿你赐福，让我们以下时间透过敬拜，你的宝座设立，透过你的同在，感受到你的平安。垂听我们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在看周报消息之前，我们先来欢迎第一次在我们当中一同敬拜的弟兄姐妹。我们先来欢迎我们的从1月开始来教会见习的台神的学生李佳恩姐妹李佳恩同学，欢迎她。愿上帝来赐福。好，如果没有其他的弟兄姐妹，新来的弟兄姐妹，我们来看周报消息。我们配合政府的政策，其实需要进入到，如果我们没有办法保持这样的一个社交距离的时候，我们进到教会，请我们把口罩戴上。那今天我们要举行圣礼典，第2场的礼拜有尤林慧兰姐妹要来受洗，我们恭喜她成为教会的一员。那在1月到5月，今年1月到5月台湾神学院就派到作一的李佳恩同学来至本会来见习。我们教会是台神的教学教会。那我们看教育部的消息，我们1月3号图书馆盘点，所以今日的借书暂停1次还书是不受影响。在第7页，我们有来刊登教会年终的大扫除。那请各牧区负责的楼层、时间，请我们弟兄姐妹来注意。那个空调有开吗？有了。我们在星光影城所办的圣诞活动，这个期间举办的圣诞的爱与希望。有奖的摄影比赛，我们收件到今天欢迎我们弟兄姐妹，如果你有去照相的你可以把它按照这样的一个网址来做报名到今天截止。我们这个礼拜5开始，我们有我们的爱幸福的职场讲座，我们邀请青壮年的职场人士来报名参加。同时段我们也有打击的这样的一个打击乐的活动，还有音乐律动，还有儿童的科学等等这一些的课程。那要采取事先报名备有晚餐。来，我们来看一段的影片，这个就是周5爱幸福午夜场
书来搜寻我们在周五夜场爱幸福职场讲座的活动。那我们也恭喜赖志如姐妹来在元旦获得一个宝宝母女均安我们感谢主，愿主来赐福让孩子的成长充满上帝的爱。好，我们来祝福1月1月寿星的这弟兄姐妹1月生日有没有？请你站立起来，我们要来我们一起唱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我们拍手来祝他们，我们一起来祷告。主，谢谢你，因为生命是你所赏赐，你所赏赐的是丰丰富富的生命。主，曾几何时，我们因着外在的环境，失去了对神的仰望，失去了看见生命的宝贵。但是神你的爱重新唤起我们内在生命的这样的盼望，也帮助我们弟兄姐妹活出基督的馨香，荣耀神，使人因此看见他们手所做的，身上所彰显上帝你的爱，快跑来吸引你。愿你赐福他们生命，活出丰丰富富的恩典，也成为你施恩赐福的管道。所以听我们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 ，Amen。请坐。我们来读金句，来读2遍，一起来。第3次对他说：“约翰的儿子西门，你爱我吗？”彼得因为耶稣第3次对他说：“你爱我吗？”就忧愁，对耶稣说：“主啊，你是无所不知的，你知道我爱你。”耶稣说：“你喂养我的羊。”约翰福音21章17节再一次。第3次对他说：“约翰的儿子西门，你爱我吗？”彼得因为耶稣第3次对他说：“你爱我吗？”就忧愁，对耶稣说：“主啊，你是无所不知，你知道我爱你。”耶稣说：“你喂养我的羊。”我们约翰福音21章17节。我们预备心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于甘心乐意。如果你不明白奉献的意义，你不用勉强，用祷告来表达你的感恩。我们一起用这首诗歌来献上我们的感恩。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神全能神应当直下独生子主耶稣。
在这里聆听你透过牧师口传讲你的道。求主也能够持续保守你的儿女，能够在家庭、职场、学校以及圣教会继续遵循你的教诲，更新我们的生命，成为见证。现在我们呈上我们的时间、金钱、才能，为主圣工所用，求主悦纳。孩子的祷告是奉靠耶稣基督得胜名求。阿门。坐下，彼此来祝说：上帝的真理使你得自由，上帝的真理使你得自由，上帝的真理使我们得着自由。我们一起来看约翰福音21章。约翰福音21章，我们要从第15节来看到19节。在新约的约翰福音。新约约翰福音21章。好，翻到了，我们要一起来读上帝的话，在21章的第15节，我们一起来。他们吃完了早饭，耶稣对西门彼得说：“约翰的儿子西门，你爱我比这些更深吗？”彼得说：“主啊，是的，你知道我爱你。”耶稣对他说：“你喂养我的小羊。”耶稣第二次又对他说：“约翰的儿子西门，你爱我吗？”彼得说：“主啊，是的，你知道我爱你。”耶稣说：“你牧养我的羊。”第三次对他说：“约翰的儿子西门，你爱我吗？”彼得因为耶稣第三次对他说：“你爱我吗？”就忧愁，对耶稣说：“主啊，是无所不知的，你知道我爱你。”耶稣说：“你喂养我的羊。我实在告诉你，你年少的时候，自己束上带子，随意往来；但年老的时候，要伸出手来，别人要把你束上，带你到不愿意去的地方。”耶稣说这话，是指着彼得要怎样使荣耀神。说了这话，就对他说：“你蛮从我吧。”愿上帝的话来帮助我们能够明白他的真理。我们一起来祷告。主，谢谢你让我们能够一起聚集敬拜，因为你的恩典使我们能够彼此相聚，因为你的话语使我们能够看见你奇妙的作为，还有你的爱充满在我们当中。开我们的心窍，让我们明白你的话语，照这样遵行，成为蒙福的人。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名 ，Amen。弟兄姐妹们，经过了2020年，很恐惧或者是许许多多这些的不安的一年，那面对全新的一年，我们彼此来跟你的旁边祝说新年快乐，上帝赐福你，新年快乐，上帝赐福你。我们可以祝福人，非常的重要。所以我们透过教会每一年都会有领受不一样的主题。今年的主题是在家有爱，爱你幸福。相信我们都拿到那个阅历，有没有？我们希望每一个人的家庭都是幸福的。每一个人的家庭如果幸福，才能够建造一个有爱、强盛的一个这个教会哦。所以我们每个教会是因为每一个家庭所组成的。那在跨年的祷告会我们在教会这边的跨年祷告会其中有一段是让大家来组合这个积木然后建造属于自己的家，然后拿到前面我们有教会的这样的一个模型，象征着我们想要建造的是怎样一个家庭那我们
们写下我们要祝福我们的家庭这些的话语，贴在这个所拼成的这一个房子，然后我们一起来为这样的一个拼凑的这样的一个房子来祷告来祝福。其实也祝福我们教会，因为每个家庭有神的爱的同在赐福，让整个教会能够活跃起来，也能够成为别人的祝福。那可能你会想说，牧师，你爱我吗？有时候可能会有太多你感受不到牧者或者是小组长、区长对你的爱，因为太多人了。但其实，在你需要的时候，透过我们的这些的小组，可能牧者知道也会去关怀，那希望你能够让牧者或是你的小组长、小区长知道你的处境、你的需要，因为我们如果没有敞开我们自己，然后分享我目前的需要，可能有时候我们真的没有办法去了解我们个人心中这一些的期待、需要被爱这样的一个感受。面对跟耶稣的对谈的过程当中，我们看到彼得跟耶稣的对话。耶稣问他说：“彼得，你爱我吗？”为什么要连问3次？重要吗？为什么耶稣会不断的问他？有时候会让我们想起，耶稣曾告诉彼得说：“你要3次怎样不认我？”当我们在以色列在基民教堂的时候，外面有一个雕像，就是耶稣在提醒问彼得：“你要3次不认我。”有时候我们会想说，那耶稣在重复问三次：“你爱我吗？”是不是你会像之前一样不认我、离弃我？所以有时候，如果耶稣问我们每一个人：“某某某，你爱我吗？”你知道耶稣在问这些话的时候，是在海边，在复活之后，这些的学生他们就回到他们的职场，就是捕鱼。当耶稣再次问他们，特别是针对彼得：“你爱我比这些更深吗？”所以再次的提醒，可能耶稣在问我们：你起初认识我那种热情还在吗？你爱我吗？所以我们要一起来认识说什么是爱，爱真正的意义。我们都说我爱你，我爱你。年轻人可能比较能够讲出来，对不对？特别是热恋的情侣啊。师母常常在问我：“你爱我吗？”或者是他常要听到，每一天要听到，我要说出我爱你。其实，在年长者要说出我爱你好像不是很容易，对不对？永成弟兄，对不对？但我相信他不是的，他是可以表达，因为他是 PPT 的会长PPT 是知道吗？怕太太他自己说的，不是我说的其实不是怕，只是爱啦。其实是如果出于爱的话，彼此都会有这样的一个吸引所以爱到底是怎样爱？我们一起要来思想第二个，当彼得他走在这个爱的旅程到底是存在着什么样的爱在他的生命当中？我们知道，我们人跟人之间有不同的这样的一个爱情这样的爱，等一下我们会来透过 C.S. 路易斯他所分享的我们一起来想，让我们的人生旅程是充满了爱，而不是惧怕，而不是伤害。所以，我们透过这个过程当中，你爱我吗？耶稣问彼得说：“你爱我吗？”有时候
耶稣会问我们说：“你爱我吗？现在你的信仰的境况是如何啊？你爱我吗？”好，我们一起来思想这样的一个爱的意义了啊，爱的真义啊。那我们要先问说，为什么要爱？爱的基础是在哪里？爱的基础在哪里？那有一个协谈的 case 这个是在基督教论坛报所刊登，不是牧师在这样的一个协谈的过程当中的 case 那这个 case 就是这个姐妹她找了一个她的朋友来倾诉她内心的这些问题就是她跟她未婚夫彼此之间的这种情感那我们知道现在通讯软体非常的发达那我们常常即使是在家庭我们看到就在隔壁的房间，但是现在你不会有这样面对面的沟通，都是透过什么？Line。有时候我们会透过这样，即使是距离非常的近，你没有办法有这样面对面的沟通。那这个姐妹，她就拿出她的手机给这个协谈者看一下然后在对话当中就说她要跟这个未婚夫取消婚约。其实，在协谈过程当中，她发现很多人他觉得他不配被爱，可能一开始他出生是被爱的，但是有一些人他出生是父母的观念是什么？哎呀，这个 gay 啊，你懂吗？有时候唯一的是宝贝，对不对？那有时候是意外，所以当父母讲说你是 gay 出来，你是意外的，因为父母没有准备，突然有了你出生了，所以当透过这些话语的时候，很多人就被伤害。他觉得我出生我不是被爱来到这个世上，我好像是多余的，我好像是意外，但是在神的眼中都没有意外，认同吗？如果我们没有认识神之前，可能你会因为人的话语，觉得我是多余的，我不应该被爱。所以这个姐妹她内心其实潜藏了很多的这些可能对环境来的，特别是在国中的时候，她突然在睡觉的时候，她的父亲就到她的房间，然后触摸她，有长期一段的时间，所以她在夜晚她要睡觉的时候，她都没有办法很熟睡，因为她担心害怕。你看这样的亲情，有时候透过亲情也会造成一些的搅扰跟伤害。所以我们看到这样的一个协谈的过程当中，他表达了可能他不配被爱。所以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有很多可能因为外在因素，因为人跟人之间的一个连结过程当中，受到许多的伤害。我看了一本书，家庭有爱，但是也会因为接近彼此的言语动作，会造成了一些的伤害。那我们看到佛恢复到我们内在的这样的生命，知道你是为被爱而产生的，而生出来。我们来想说，爱到底是什么？那其实爱不是把对方当东西，但是现在很多男女的交往过程当中，好像把它占有，你就是我。即使是分开的时候，我们看到他那种占有欲还是存在的，所以就到女方的家庭，然后甚至为了要占有他，就把他杀了那也不是把对方当作是工具来满足自己的感官这样的一个需要所以我们会看到
在圣经里面提醒我们说，愿你的爱来，愿你吸引我，我们就快跑来跟随你。其实，在整个这样的一个彼此相爱的过程当中应该可能会有占有说你就是我的，你就是属于我的。但是最重要是说，我们在彼此的吸引当中，你会吸引彼此，那才是真正的爱情是从灵里面有这样的一个心灵的契合。所以爱不是占有，爱不是把对方当作来满足我身体器官或者这样感官的这样的一个需要。那我们在想说，爱有没有怎样的分类？其实我想是有的，因为你觉得你看起来很帅，你看起来很可爱，看起来很漂亮，所以我就会怎样多爱你一点。所以在C.S. Lewis 他的这样的一个作品里面其实他讲到有4种的爱。那他是《纳尼亚传奇》，有看过这部电影吗？有没有？这是他的作品那在2次世界大战的时候，其实在伦敦被轰炸，他是英国人伦敦被轰炸，所以有一些孩子就被送到乡下去。那其中有4个孩子就送到他那边，那他那时候还没有结婚那不知道怎么带这些孩子。那后来他就写了这些故事书写了7本这《纳尼亚传奇》这一些的故事书，就是要给这些孩子来读，跟孩子这样的一个接触让他知道怎么样去爱这些孩子。所以他其实《纳尼亚传奇》比较出名，那其中有一本书叫做《4种爱》，并不是像《纳尼亚传奇》那么出名那这本书里面提到有4种的爱4种的爱。那第一个是亲情彼此之间的爱 ，storge， 就是他人跟人之间透过血缘关系所产生的爱，这是第一种我们都会享受到这样的爱。第二个是 filial 这样的一个爱就是友谊的爱、友情的爱等一下我们会看到耶稣到底是跟彼得是用什么样的希腊话文里面的这样的什么样的对话那第3个是爱情就 eros， 这是男女之间的情爱情爱。第4个是agape， 这是我们夏令营儿童夏令营的这样的一个什么这样的一个口号啦我们的 logo 我们常说 agape 就是完全的爱愿意牺牲的爱叫 agape 的爱好，那他写的这4种爱的过程当中，我们要想说这个爱的过程怎么被爱了怎么被爱。那刚才那个 case 其实是因为他内在有一些的问题需要去面对，需要去解决，所以需要什么？第一个与神和好，第2个与人有这样的一个和好，第3个与自己有这样和好。可能他从父亲受到的这一些的伤害，那我们常常在做祷告服事的当中，我们第一个会带他做什么？你愿不愿意饶恕这些伤害你的人？所以他如果不饶恕，可能很多的东西是不能够被释放的。所以我们会带他做一个祷告，说我愿意用上帝的爱来爱这个伤害他的人某某某，然后用上帝的爱来祝福他。当他这样做的时候，其实他内在开始要被释放，所以有时候会大大的痛哭，因为有时候我们所接触的这些 case 说我没有办法去原谅他。那当他没有办法去原谅他的时候，其实他内心很多这些要享受被爱的那种情感就没有办法去释放出来。
所以当牧师们会带他们做这样的祷告，就是第一个，我们要用主的爱来饶恕这些伤害你的人。其实这样的过程当中，谁被释放？是自己。如果你不饶恕，其实别人睡得很熟，很好睡，那不好睡是谁？不好睡是自己。所以常常很多的疾病，特别是有一些妇女的疾病，其实有一个关键是不饶恕。那当他饶恕之后，发觉这一些的病痛都被医治了、释放了。所以我们看到整个过程当中，自己的需要被爱、被接纳、被救赎的需要就彰显出来。透过我跟神之间和好，我接受耶稣成为我生命的主，让耶稣属神的思想、情感、意志进来，所以开始去调整他的想法。我不值得被爱，但是当他开始有属神的思想，神的话语告诉他说：“我为爱来到世上，就是要爱你。”所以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独生子赐给他们。为什么那么宝贵？我们刚过圣诞节，我们知道我们是被重价买赎回来的，我们是配得的。但是常常有时候我们的祷告，我们常常讲说什么？我们这样不配，都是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有没有听过？我这样不配，那我就在想说，为什么不配？耶稣都为你用重价来买赎你的，为什么你不配？到底哪里不配？所以弟兄姐妹，我们要调整我们祷告。我们配得是因为我们被爱，被耶稣的爱来摸着。所以耶稣为我们付上代价了，我们为什么不配？所以当你在祷告的时候，我希望你们用信心来做宣告：主，我们是配得你爱的，因为你爱我们，把我们救赎回来，所以我们是被你所爱的。所以当你将这样的权柄赐给我们的时候，我们祷告，我们相信是因为你所赏赐的时候，我们可以来到坦然无惧来到你施恩的宝座面前。所以当你敞开自己的时候，你接纳神在你的生命当中，你与人和好，然后你与自己和好。常常我们是不原谅自己，我们自卑。但你知道，耶稣已经为你除掉这些，付上代价了。你来到神的面前是被看中的，所以我们在为别人祷告的时候，我们说：“主啊，某某人，他是你所看重的宝贝。”第二个，我们要祝福他，让他的生命、他那身心灵能够得着自由，得到释放。当你设定对象为他祷告，主，他是你的宝贝。魔鬼撒旦，我告诉你，你在他的生命当中没有权柄。圣灵，求你充满他，感动他，因为没有圣灵的感动，没有人可以称耶稣是主。上帝的爱充满他，你知道，当他被上帝的爱摸着的时候，他就会释放。然后我继续为他来做祷告。有一位师母告诉我说：“你教的这个祷告非常有用。当我在为我的弟弟祷告的时候，他以前是非常匪类、叛逆，但是当他为他这样祷告的时候，他开始生命有这样的改变。简简单单的这个5项的祷告，但是当他做这样的宣告的时候，他看到他的弟弟有这样的一个改变。本来他不想跟他弟弟有任何的接触，但是因为圣灵来提醒他，然后他愿意怎样有这样的一个踏出这样的不一样的步伐，然后为他祷告祝福，所以就拉近他彼此亲情之间这样的一个关系。所以我们看到耶稣在问彼得说：“你爱我比这些更深吗？”然后彼得说：“我爱你。”我们来想说，耶稣问什么爱，彼得用什么爱来回答？
这个是我在今天的经文这一段在加百农附近就是耶稣问彼得，这个雕像是耶稣在海边，然后问他说：“你爱我比这些更深吗？”这是我们在3年前我们到这个地方，其实每一次我踏到这个地方，我都想到这一段的经文。耶稣问彼得说：“你爱我比这些更深吗？”如果你有去过，你可能有感受到，在这个环境的氛围当中，但是我们没有办法像彼得一样，他在当下的时候，他可能自觉他很自卑，看到耶稣了，哇，你交给我们的这样一个使命我们竟然怎样又重回老本行，我们忘记了要去得人如得鱼。你曾经让我们有这样的经历，但我们却失落了。我们来看主在问这个西门彼得说：“你爱我比这些更深吗？”第一次他是用阿嘎培的爱，就是完全的爱。你愿意完全来爱我吗？比这些物质上外在的更深吗？彼得回答说什么？主啊，是的，你知道我爱你。这个爱是用什么爱？phileo 是什么？刚才牧师讲了，第一个是亲情嘛，第二个是什么？友情，就是 phileo。他用 phileo， 耶稣用你阿嘎培我嘛，你完全的爱我嘛，愿意为我牺牲来爱我嘛。彼得用 phileo， 我爱你啊，是那种朋友之间的爱。第二次耶稣又问你阿嘎培我吗？你爱我吗？彼得还是回答什么？我 phileo 你啊，你知道我爱你啊，但是是用什么？还是用友谊的爱。上帝知道我们的有限，耶稣知道我们的有限，所以第三次耶稣用什么？彼得，你 phileo 嘛？耶稣调整自己，他愿意陪伴你，等待你。可能我们自觉我们生命还没有到那边，但是耶稣依然耐心的等待你。在耶稣的眼中看见的，其实你是可以的，但是常常我们说我不可以，我没有这样的能力。但耶稣已经看见彼得日后，他向他说预言，你以后要成为怎样的人？你以后要如何为我付上这样的代价？所以后面有这样的一个托付，你喂养我的羊，你牧养我的羊。我的同学在我按牧的时候，我到第一间教会的时候，他送我一个匾额，4个字：有爱，有羊。有爱，就有羊群在你的你的周遭。那我把它颠倒过来，羊有怎样？爱有。所以一直在提醒我们在牧养过程当中，真正是用阿嘎培的爱去爱我们每位弟兄姐妹嘛，还是用 phileo？ 那我觉得耶稣在问彼得这个提醒，那因为把这样的一个牧养的责任托付给他。你看圣灵同在降下的时候，他的讲道3000、5000这样的一个影响力，但是当他还没有完全的敞开自己，接纳耶稣所说的这样的一个阿嘎培的爱的时候，我们看到他还是潜藏的自卑。我是谁？我只是一个渔夫，我只是一个曾经背叛过耶稣、不认耶稣的，但是耶稣还是用这样的一个阿嘎培的爱来爱他，甚至他愿意调整自己，说我怎样phileo。所以我们来看 phileo， 就是有爱，是因为可能我们会因为对方可爱，有理由来爱。
我们出于情感的。但是阿卡贝的爱，不管你这个人是怎样，好不好，我都可以怎样爱，没有理由的。我愿意为你来付出，是出于意志，不是出于外在的外表的影响。其实我们真的是软弱，有时候会因为外在的，这人长得比较好看，所以我就爱他；这人的条件比较好，我就爱他。所以我们常常受到这一些的因素来影响。他可爱，伊较袂搞怪，所以我怎样就爱他。所以我们会有这样的一个选择性的爱。那耶稣其实提醒说，我们能够爱的原动力是来自什么？因为耶稣先爱我们，先为我们付上代价。如果你今天愿意为别人牺牲、付上代价，其实那个爱从神来的爱，你才能够爱得下去啊。不然对那一些不可爱的啊，你没有办法爱。所以彼得就回答说：“我phileo你，我爱你啊。”那个落差非常的大，所以耶稣就提醒他：“我给你有这样的能力。”这个就是在我们在整个祷告协谈的过程当中，常常发现我没有办法爱他，因为他曾经伤害我，不管是言语的或者是行为的伤害。但是最终带他做这样的祷告，我愿意用耶稣的爱来爱某某人，我愿意用耶稣的爱来饶恕这个人的时候，我说如果你不愿意这样做，你没有办法被饶恕了，你没有办法从上帝得着这样的一个饶恕，因为我们亏欠太多啊，对上帝亏欠太多了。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什么？我们看到耶稣提供给这样的一个爱的原动力。我们常常在结婚的时候，我们会用一句：我们爱，因为什么？神先爱我们，所以我们才可以站在这边立下这个誓约，我们才能够期待我们的婚姻是长长久久。这是从耶稣来的这样的一个爱的原动力给我们，所以我们才能够彼此在这边说彼此相爱。其实看起来不可爱，你常常用言语来伤害我。开会的时候，有时候就是有不同样的一个话语，所以有时候牧师在主持会议的时候，常常要怎么样，很难的，你知道吗？因为每个人都有不同样的个性如何在整个这样的一个彼此的接待的过程当中，相处的过程当中，能够有和谐，因为是上帝的爱给我们，我们想起我应该用上帝的爱彼此来对待。所以耶稣第三次他用phileo，你phileo吗？彼得，是让彼得开始去提醒他生命当中，原来你那么看重我，你愿意为我来调整你的身段，你的言语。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看到这样的一个爆发力，让彼得日后能够甘心为耶稣来付上代价，是因为耶稣一直在调整他自己，来等待我们，让我们生命有这样的转变。最后我们看到这样一个生命能够帮助我们能够开始改变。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我们遇见了神，我们在我们生命当中开始有做这一些的调整的时候，其实之前我们看到路易斯C.S. 路易斯他在写4种爱的这本书的时候谈4种爱，他在58岁的时候，他才跟一位离婚的妇女就来结婚了，但是半年之后就被诊断患有骨癌。那经过祷告之后，他的骨癌有一些的消退让他们可以小度蜜月。但不幸就是在1年多之后，他的癌症复发，就在结婚大概4年之后这个Joey就去世了那
这个路易斯他就把这样的一个锥心之痛把它这样的过程，这样经历，把它写下来。经过这样的过程，他才懂得什么是爱。在彼此陪伴照顾的过程当中，他写下了应该中文翻译就亲亲如雾亲亲如雾这本书了那其实从路易斯他坎坷的一生，他能够最后写出这本4种爱，所以他对亲情的爱、友情的爱，还有男女之间的情爱，最后他写这个阿卡佩，就是无私的爱，是透过这样的一个生命的体验，他才能够去感受到这样的一个过程。那路易斯他认为说，人世间由于血缘所产生的这样亲情，这样的血缘那由兴趣所产生的这样的一个友谊的爱，你兴趣跟我一样我们很好的朋友你喜欢打高尔夫球，对不对？打高尔夫球了有人喜欢打高尔夫球，对不对？你就会相约，然后去打高尔夫球，或是你喜欢打高尔夫球的，我们一起来打高尔夫球这是因为兴趣所产生的什么友谊那另外，因为两性不同的那个性格然后来彼此相吸这样所以产生了这样的一个爱情的火花，这个是情爱但是他写到第4种爱，其实就是当他在照顾、他在陪伴的过程当中，他享受到从上帝来这样的爱，有这样的爱才能够去照顾，才能够为对方来做这样的一个牺牲所以只有上帝无私的爱，才能够帮助我们面对各样的环境，我们才能够去面对。我再重新检视，我靠着那加给我的力量，我凡事都能做的时候，我去看翻译现代中文翻译他说我凡事都能做，不是说随便做，而是当上帝给我们有这样的力量的时候，我才能够面对各样的环境所带来的这样的挑战。在现代中有一本我觉得翻译得很好，就是我靠着那加给我的力量，上帝给我这样的力量，比如说耶稣给我这样的爱，我才能够面对不同样的人，我才能够可以去爱他们，去服侍他们。所以但愿我们看到彼得的生命的改变，也能够提醒我们，耶稣常常来问某某某，你爱我吗？可能刚开始就像跟彼得讲说，你阿嘎陪我吗？可我们信仰的程度没有办法到那边的时候，我们可能没有办法为福音、为服事的事工付上代价。当我们都知道说，彼得到最后他愿意为福音来付上代价，甚至刚才那个图说，他听说他最后怎样被倒钉十字架，耶稣已经为他来付上这样代价了。所以当他感受了让那耶稣的生命力进入到他生命的时候，他才能够怎样愿意为福音付上代价。弟兄姐妹，我们是不是要能够回应说，我愿意让你来爱我？耶稣说我爱你们，我愿意为你付上代价。所以当你从上帝领受这样的爱的时候，你才能够有什么？我愿意来用上帝的爱来爱你。我们一起站立。我们希望神的爱充满在我们当中，来帮助我们。让玫瑰的心再次飞。
爱，你牺牲的爱，我们才能够在这边来服侍。希望你的爱充满我们，才能够彼此接纳我们的不完全。让我们用主你的爱彼此来相待。可能我们没有办法一时做到，但是求你帮助我们赐下你属天的爱，充满我们，不管是在教会，不管是在家庭，我们才能够彼此接纳，彼此相爱，彼此服侍，我们才能够让人在我们生命当中看出我们是主的门徒。愿你的爱充满在我们的教会，充满在我们每一个家庭。垂听我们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圣名，阿门。弟兄姐妹，请坐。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欢迎凡属他的教会教会可以领受圣餐的，我们一起来领受主的圣餐。亲爱的弟兄姐妹，请听主耶稣向凡归向他的人所说的恩典的话。主耶稣说：“凡劳苦担重担的人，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使你们得安息。”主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凡父所赐给我的人，必到我这里来。到我这里来的，我总不丢弃他。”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与你们同在。亲爱的弟兄姐妹，请注意来听主耶稣设立圣餐的话，就是照保罗所说的：“我当日传给你们的，原是从主所领受的。”就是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有拿起饼来祝谢说：“这是我的身体，是为你们舍的。你们每逢吃的时候要如此行，是为了要纪念我。”吃完了，也拿起杯来说：“这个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是为了要纪念我。因为你们每逢吃这饼，喝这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他再来与我们同在。”当主耶稣被卖的时候，有拿起饼来祝谢，我们也一起来祷告感谢。主耶稣，谢谢你，你愿意用阿嘎培的爱来爱我们，完全无私牺牲。今天我们才能够有能力在一起来敬拜你，领受你的恩典。原本我们是不配的，但是因为你为我们付上代价，所以我们才能够配得上帝的爱。愿你透过我们成为你爱的管道，施恩给我们所接触的人。垂听我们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是为你们舍的。你们每逢吃的时候要如此行，是要纪念我。”主耶稣说：“这杯是新约，是用我的血所设立的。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是为了要纪念我。”我们请小慧来服侍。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是为你们舍的。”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是为你们舍的。”主耶稣说：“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是为了要纪念我。”如果你还没有受洗，请你暂时不要拿。希望我们慕道的朋友，你早日得着这样的救恩。这个葡萄汁代表耶稣的宝血。如果你还没有受洗，你领受这个杯对你没有什么意义，只是一个果汁。
这个饼是代表耶稣的身体是为我们舍的。如果你信主了，你在领受这样的一个饼的时候，你就知道耶稣那么爱你，耶稣用完全的爱爱你，牺牲在十字架上，流出他的宝血，为要洗净我们的罪。如果你还没有受洗，可能这个葡萄汁、这个饼对你来讲只是一个物质。但是当圣灵感动你的时候，你就可以知道说，耶稣在你认为我不配被爱的时候，他依然爱你，他愿意为你付上代价。我们一起来感受上帝的爱，知道你是值得被爱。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是为你们舍的。你们每逢吃的时候要如此行，为了要纪念我。”主耶稣说：“这个杯是用我的血所付上代价所立的新约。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纪念我。”所以，当我们拿到饼跟杯的时候，我们想说，耶稣他用阿哈培的爱来爱我们，他用完全的爱来爱我们，他在我们不配爱的时候来爱我们。所以，耶稣提醒我们说，你们要彼此相爱，以爱相待，众人才能够认出你是我的门徒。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每逢吃的时候要如此行，是为了要纪念我。”主耶稣说：“这杯是新约，是用我的血所设立的。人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为了要纪念我。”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主耶稣说：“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你们每逢吃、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是为了要纪念我。”不知道有没有陪餐的弟兄姐妹还没有拿到饼跟杯？这是基督的身体，为我们舍的。这杯是新约，是用基督的宝血所设立的。我们每逢吃这饼、喝这杯的时候，我们用感恩的心一起来领受。你们每逢吃这饼、喝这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他再来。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慈爱、他的怜悯，还有他的赐福，与我们一起同在，
我们一起站立，我们再次用这首诗歌来回应主的爱。祷告，领受上帝的赐福。主耶稣，你用阿嘎别的爱来爱我们，是那完全愿意牺牲、愿意付上代价。即使我们是在做罪人的时候，你就爱我们了；在我们不可爱的时候，你爱我们，你接纳我们，是给我们有这样的一个爱的原动力。爆发力，还有生命力，才能够彼此相待，以爱相待。愿我们都能够从你领受这阿嘎比的爱，来爱我们周遭每一位弟兄姐妹，爱我们家人。愿主耶稣基督，你完全的爱充满在我们当中。赐给我们有这样的一个生命力，活出你的爱。天父上帝，继续用你慈爱的双手来引导我们，走在你恩典的道路上面。主圣灵，没有你的感动，我们没有办法称耶稣是主，我们也没有办法领受他的爱。愿你圣灵的感动，让我们能够感受到耶稣愿意爱我们，耶稣他愿意等待我们，降卑自己。求主圣灵来扶持我们，时时记得耶稣的爱，接纳耶稣的爱，敞开我们自己，邀请耶稣进入到我们的生命当中，成为我们生命的依靠，生命的主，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请坐。到这边，我们彼此来祝福，愿上帝赐给我们新的一年充满神的恩典。